我家老公说，红配绿，狗臭屁，配的最漂亮的大概就是圣诞红。大家来看看，被太阳打得好美呀、然后再配合梅花，超美的。可是都没有整理呀、所以没办法感觉它的美丽。算满开了吧？这个礼拜应该是满开，所以6日应该很多人。